欢迎来到乳乳 Recipe 的 Tea Time， 今天要为大家分享抹茶冰淇淋。材料有两杯的 half and half， 两杯的鲜奶油，一罐的炼乳，一大匙的香草精，两茶匙的抹茶粉，少许的坚果，少许装饰用的抹茶粉，冰淇淋机。准备一个大盆，倒入两杯的 half and half， 两杯的鲜奶油，一罐炼乳，这次没有加入糖，因为炼乳本身就是甜的。两茶匙的抹茶粉，一大匙的香草精，用打蛋器搅拌均匀，不需要打至起泡，只要拌均匀就可以了。抹茶粉如果没有完全融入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放入冰淇淋搅拌器中搅拌20-30分钟后自然会融合。冰淇淋的冰桶需要提前放入冷冻至少24小时，大约需要搅拌35-45分钟。如果冰桶放置的时间较长，2-3天的话，使用冰淇淋搅拌器的时间就会缩短，大约只需要18-25分钟搅拌。冰桶最好在需要用的时候再从冷冻库拿出，在冰桶最冰的状态下运作效果最好。这里的冰桶冷冻了3天，搅拌至奶昔状，这次大约花了25分钟搅拌至奶昔状，务必好好的搅拌。如果没有搅拌完全的话，做出来的冰淇淋不会有柔软的口感。时间的长短并不一定，最重要是根据搅拌的程度。过了25分钟，搅拌好了，把搅拌好的冰淇淋取出，倒入模型中。这里用的是12英寸长、5英寸宽、3英寸高烤面包盒，装了8分满，盖上锡箔纸。放入冰箱冷冻24小时即可。24小时过后，软绵绵好吃的冰淇淋做好了，口感不输给外面买的哦。在冰淇淋上加上杏仁片、核桃，撒上抹茶粉。抹茶冰淇淋完成了，谢谢您的收看，希望您喜欢这次分享的食谱，祝您度过美好的每一天，希望能再次观看下一次的分享。